自得了糖尿病，糖友吃甜食都提心，凡是沾上甜字的都不敢碰。这甜玉米和糯玉米，有些糖友也犯了糖尿病人，能不能吃玉米？是吃甜玉米好，是吃糯玉米好？吃玉米，是吃甜玉米好，是吃糯玉米好？吃玉米，是吃甜玉米好，是吃糯玉米好？吃玉米，是吃甜玉米好，是吃糯玉米好？玉米上于食物，而且于全物，具有很高的粉含量，高的粉含量，高的粉含量，高的粉含量。它与糖尿病患者的升血糖作用在于怎吃？做全物，玉米含有大量的膳食和 B 族生素，有一些玉米素 ，B 族生素，有一些玉米素 ，B 族生素，有一些玉米素 ，B 族生素，有一些玉米素，十分富，而且玉米的升糖值55，与低血糖和食物比大米的83要低得多，大米的83要低得多，大米的83要低得多，大米的83要低得多。所以，不管是升糖作用上，是成分上，糖友是可以吃玉米的，是可以吃玉米的，是可以吃玉米的，是可以吃玉米的。而且用玉米代替白米做主食吃，糖尿病患者控制血糖都是有利的。但如果凭做零嘴吃一大根玉米，糖友的病情就不太友好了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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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另一方面，因甜玉米味道很甜，所以很多人得糯玉米比甜玉米更合糖尿病人吃。那甜玉米和糯玉米之又有时，糖尿病人吃哪更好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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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其食物的甜味不代表升高血糖的能量。就像不甜的白米比甜的西瓜有更的升血糖能力一，有更的升血糖能力一，有更的升血糖能力一，有更的升血糖能力一。升血糖能量的大小看糖分的成，每步的上看，甜玉米含有碳水化合物18.7克，化合物18.7克，化合物18.7克，化合物18.7克。其中膳食2克，小分子糖6.26克，其的主要是脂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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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而糯玉米的碳水化合物量19.02克，其中膳食2.7克，小分子糖3.22克，剩下的主要是脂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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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可以看到，甜玉米的甜味自于其中含有的小分子糖，比如蔗糖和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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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糖，大概比糯玉米的小分子糖含量高3克左右。我知道蔗糖是比容易被消化入血液的，造成一定程度的血糖升高，但糯玉米中也有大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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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糯玉米的脂粉高于甜玉米，也是它糯口感的源，而脂粉水解的速度比脂粉要快，所以糯玉米的升糖作用要更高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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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脂与糖尿病人吃甜玉米比吃糯玉米更好，而且最好把玉米做主食吃。好，把玉米做主食吃。好，把玉米做主食吃。好，把玉米做主食吃。
要提醒大家，想吃玉米的最好生玉米自己回家煮，外面小的玉米可能添加玉米香精，长期吃身有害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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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